非常良好的。以及我们的轮胎呢，它是以细胶胎的方式，增加我们车子呢在场地上面跑的抓地力。因为我们场地是属于帆布型的或者木材型的场地，所以说如果上面有灰尘，对于我们车子其实在跑的时候会有一些打滑的情况。那我们使用细胶胎的情况呢，就是说，当我们跑完之后可以做一个轮胎清洁，清洁完之后它的抓地力会恢复，不像以前那种轮胎会有耗损比较严重，就抓地力没有办法恢复这样的情况。好，这是我们二代车的部分。那各位老师可以看一下二代车跟三代车的差别。这一台是我们三代车的部分。这台三代车比较简单它的车子是属于说我们把车身压得更低老师可以看一下它二代车跟三代车的那个对比这台车本身车身是更低的。那它的马达是属于呢是属于国外进口的，应该是从瑞典那边过来的它的马达是属于无刷马达。那对于我们的转速来讲的话，它其实马达转速会更快一点。另外，各位老师可以看到它前面的红外线的部分，是不是特别不一样？是6、7个几个。以往的红外线是属于说我们那种贴地式的，它是属于反射的方式虽然这种也是一样，但是它是以投影式的方式做我们红外线的侦测各位老师可以看到它下方是不是有一个黑色的？黑色的部分就是我们所谓的接收器。这种接收器呢，它接收的频率跟它的接收的范围会比较广，所以说对于它们在侦测范围比较会减少我们误判的情况发生。那它一样沿用跟我们二代车是一样的晶片，但是因为它的车身压得更低了，所以说它的速度会更快。这是我们三代车的部分。那另外一种呢是比较特殊的各位老师们可以看到，这一台是我们的圆盘车这一台是比较小型的圆盘车。它负责的比赛项目呢，是我们所谓的线迷宫。各位老师应该都知道，有许多比赛是属于线迷宫的部分。它会自动去做一个旋机侦测，之后呢会去计算说我这个迷宫的最短路径是多少。它里面是记忆体的部分，可以让它储存我们迷宫的位置。好，各位老师你们可以看到它使用的电池是属于锂电池的部分，比较安全性的电池。跟以往那种长方形电池比较不一样。这种电池呢，如果在学生在使用的时候，它的安全性是比较足够的，充电也不会有太大的问题，续航力也不错。那另外呢，它上面呢其实是有很多的 I/O 角位的，是可以做扩充的。那这个扩充上去呢，其实可以加装上我们所谓的导航板，它可以去做一个避障，导航云避障，或者是做我们的一些陀螺仪的定位，或加速度感测器的感测。另外它的轮胎也是属于细胶胎的部分。所以它的抓地力也非常的良好。这是我们圆盘车的部分。那红外线呢，在底部各位老师可以看一下，它的红外线在底部，它的红外线是以这种方式做安排的这种方式呢比较特殊，因为它是属于比较贴地，离地面比较接近的所以为了减少它的干扰，所以它的发射跟接收数量不一样。发射比较多，接收比较少一点。那本身呢，它在做循迹的时候呢，会去做记录它可以透过我们的按键去控制我们界面会有所谓的选单我们界面会有所谓的选单它的画面可能投影机看不太清楚看一下。有点档 V76。多半还亮。对，大家的记录。还有一个。V17 OK。Next。对。好，它这个因为这个迹象比较近一点有 OK， 好，那这个是我们选单的部分其实我们车子在做操作的时候呢，最怕的就是说车子操作的一个困难度所以我们程式有把它做一个修正各位老师可以看一下，我们有16跟17的动作，可以做一个下一步第16是属于下一页，我们可以切换模式，各位老师可以看到可以切换模式这是我们记录模式它会去记录说我们的车子在场地上面是怎么去做行走的它一开始会把所有场地全部 run 过一遍会依你所设计的法则那我们线迷宫的法则有2种，一种叫做左手定则，一种叫右手定则。那这差距在哪边呢？差距就是说，当你遇到一个岔路的时候，它是优先右转还是优先左转？这其实可以依场地下去做设计。
可能我们程式2个法则都有写的话，老师看到场地的时候，就可以选择说哪一边比较近，去节省我们在做寻迹的一个动作。因为我们一开始的记录圈呢，它是所有场地都会跑，所有路口都会进去。那如果你使用右手法则的话，可能可以避开左手法则会进去的误区。它是有这种情况发生的。但我也会开场地给各位老师看一下，为什么我会做有左手法则跟右手法则的部分。好，那我们可以做这样的选择去做执行。那这其实非常简单那还有所谓的加速模式跟我们的一些记录跟校正的模式。它本身校正是属于有红外线跟直线校正，因为各位老师我这几天上课应该都有讲过马达在做运转的时候，它不保证左右2个马达都是一样的吧？不管你再精密，也不可能完全一模一样。所以说我们要有所谓一个直线校正校正完之后呢，它车子就会去走直线，因为我们程式里面有去做运算透过编码器的方式去做调整。这是一些自助自走车比较多使用到的马达控制，因为他们要让车子确保是走直线的，所以说他们都会透过编码器去对我们的那个马达转速做调整，这样才可以确保我们车子走比较正确的好，那这是我们线迷宫的部分。好，那另外跟老师讲一下我们场地的部分